现在我是在云南西双版纳的热带沟谷雨林，里面有一片原始森林，大家跟随我一起进去看看。西双版纳原始森林公园位于景洪以东澜沧江以北，距州政府所在地约8公里，也是全州离景洪城最近的原始森林，总占地面积26000多亩。森林公园内有沟谷雨林，是西双版纳最大的综合性生态景点。公园地处海拔720米到1355米的河谷地带。西双版纳森林保护区长满参天大树，这片百年老树又连续繁衍了，并有100多万年的活化石。笔者看见有一条藤蔓从树顶垂下至地面，又被叫做版纳省藤，生长在海拔1000多米的常绿阔叶林中。这里常年溪水潺潺，鸟语花香，仿佛让人感觉来到了人间仙境。西双版纳原始森林山青碧绿，游览面积宽阔，园内森林覆盖率为98.6%。西双版纳属于热带雨林，不仅植被茂密，还拥有多种多样的生物。最常见的是松鼠、猫头鹰、鸟类及昆虫。我从高处俯瞰整个公园，景色超美。这是一棵榕树，看树龄不过100年。在靠近中缅边境的打洛镇，有一棵900多年的古榕树，共有34个根立于地面，树高50多米，成为热带雨林中一大奇观。有机会去那里旅游时，一定要过去看看。森林公园内有多座吊桥，据说曾在这里拍过电影、电视剧，最有名的就是孙俪、佟大为主演的电视剧《玉观音》了。这座仅容一人行走观景的吊桥，票价仅30元，但拒绝有心脏病、高血压患者。森林公园空中俯瞰景色更美，看这般峻险陡峭，令人不寒而栗。1公里长的钢索吊桥只能让年轻人去玩了。现在我们进入西双版纳森林公园的猴区了。据说在这一地区除了猕猴，还有平顶猴和长臂猿，但数量稀少。这里是森林公园野生猕猴的自由王国，有专门的饲养员定时给猴哥们发放食物。猴子野性十足，千万招惹不得，悠哉悠哉玩得乐不思蜀，好开心呀！这里管吃管住，还能偶尔能得到游客的食物，真好。哎呀，耍得好开心哦！你看哪个有啷个好看嘛？有什么好看的？没见过猴子吗？我走了。西双版纳国家森林公园地貌多为中低山和丘陵区，是世界北回归线上仅存的一片绿洲，也是中国唯一保存的一块热带森林区。这里气候温暖湿润，树木葱茏，蔓藤盘根错节，不少珍禽异兽，如亚洲象犀鸟、孔雀、黑冠长臂猿等。
2个半小时的徒步西双版纳国家森林公园的视频介绍就是这些了。谢谢网友们的欣赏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